少油低脂的一人食，今天我们吃玉米排骨汤，满满一锅，只有2个字：健康。排骨先用冷水浸泡一下，泡出一部分血水之后捞出，控干水分，再来一块姜。锅里倒一点点油，小火煸一下排骨和姜，这样煮出来的汤白白。加入足量的清水，大火煮沸，撇去表面的浮沫，转小火先焖20分钟。这个时候切点玉米和胡萝卜，等时间到了加到锅里，小火再焖30分钟。出锅前撒少许盐和白胡椒，简单调味，再来一小撮葱花增香。啥也别说了，这一碗我先干为敬。